大家好，我是扁扁病，今天给大家做一个咖喱鹰嘴豆。用到料是鹰嘴豆320克，一个西红柿，两段芹菜，一个红辣椒，一个洋葱，50克蒜，20克姜。好，现在开始制作。首先将南瓜，这样切成小块，放那边备用。芹菜同样，切成小段。西红柿，切成段。洋葱。切成这么大的丁，辣椒，姜，蒜，切成这种大的，稍微切两刀就行。姜，姜全部切好后，就准备制作。先放入蒜、姜，稍微翻炒一下，然后放入我们提前准备好的这里的菜，鹰嘴豆。然后加入100毫升椰奶，加入3克的咖喱粉，拌匀，加入2克盐。这样煮开后，改小火加盖。好，现在掀开盖看一下，里面的南瓜都已经非常的软烂了。现在尝一下咸蛋。好，这样就可以盛出了，装盘儿。撒了少许的葱花。好，这样一个咖喱鹰嘴豆就做好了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